牧师、师母、传道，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刚刚听了正父弟兄还有碧仪姐妹的见证，我蛮感动。我跟正父弟兄是在神学院相处也将近2年的时间嘛。那我跟碧仪姐妹是同事，所以在同一个楼层工作。所以他们其实都是在同一栋楼里面，其实他们每天的相处，他们很小心翼翼的在经营他们的婚姻。那其实我们都很清楚的看在眼里面，觉得说，他们现在是让人羡慕的一对夫妻，因为有神的爱在他们里面，所以发觉说，其实他在我们的教会，甚至在我们学校里面，已经成为蛮多人的一个榜样。透过他们的见证，也祝福了许多人。然后对一些单身的弟兄姐妹们也谈起了那种，原来婚姻真的可以承受了许多美好的祝福。那感谢主，正父弟兄。以后你还会来，刚牧师已经有讲了神学生每一年都2次会到教会来实习。我叫文挺，我姓陈。那我今年刚从神学院毕业，之前是在台北那个中根教会服侍。那很奇妙的，我记得昆田牧师跟苏建传道常常有机会遇到我，就说文平你会到台中来，你会到台中来，他们就这样一直讲。但是在我的心中，我当时从来没有这样的一个想法甚至那时候教会还不到这边，还在台东那个中华路的时候，牧师师母就说文平你要到台中来哦。我有次就问他说，为什么我要去台中？他说，不知道，就是神好像一直感动他们2个说，要告诉我说你要去台中。其实对我而言，我是从小在台中出生，我家住在那个进化路跟金武路那边。那我到高中甚至在当兵之前都住台中。那我是30岁信主，那我信了主以后，我就在花莲。那30岁在花莲，那到现在10几年，其实我回台中的时间不多。其实我这次回来有点近乡情怯，就发觉台中市其实也有一些的变化。那最主要是我的家就我一个人刚开始信耶稣，所以在这个不管是在家庭的宗教信仰的一些的问题，还有这几年家里爸爸的身体也产生一些变化。那我跟哥哥之间其实还有一些过去原生家庭所带来的一些伤害与纠结。那在的这些事情，有时候让我觉得说，我不想回到台中。就是说，或许是我自己，我心中还在逃避一个事情的时候，我不想要回家。因为回家要处理好多的事情，我觉得好累。那这些事情都不是我现在的心预备好要去处理。就像圣经里面已经很清楚的写明我跟哥哥的关系，就像以扫。那个以扫跟雅各，也像那个路加福音刚牧师讲的那浪子与他的大哥哥。其实我跟我哥的互动早就写在圣经里面。所以这条路很漫长。那我之前没有预备说我想要回来，但是我相信上帝的旨意常常高过我们。那于姐已经讲了计划赶不上变化，变化赶不上神的话。所以神的话就这样子，透过好多的人就告诉我说你要去台中。那牧师也斩钉截铁说你去台中，他就不给我，他就这样告诉我你去台中。哇，阿门。那我就开始再开始在整理我的心。原来我这一关还没预备好，怎么办？
然后我就透过很多的牧师啊，透过很多传道为我祷告，然后我告诉他们我心里面的这些纠结的时候，他们很清楚告诉我说，上帝要你去处理这些几年当中的这些伤害，那你要带领他们来进到主的里面，然后哇，就很多的牧师师母。传道人为我祷告以后，我觉得我蛮有平安的，那我就对我个人而言，我能够来到神学院读书毕业，甚至到教会侍奉，我觉得是一个神很大的一个恩典。那我过去是一个很悖逆的人，那不太幸福，所以我很早就离开家，就自己去闯荡。那我回来，我觉得为什么我要来服侍神这一条路就是路加福音14章25到33节这处经文就是不断的从我信主开始就吸引我到现在。我也跟正副弟兄分享过，我说，而我神学院毕业，我毕业感言也是写这段经文，我神学院受呼召也是这段经文。那我在9年前，神感动我要献身，也是这段经文。我说这段经文已经对我说话说了13年。就是耶稣呼召人要成为门徒。那我也是勉励我的神学的同学们，我说，如果我们没有预备要当门徒，有时候我们失去了很大的祝福。耶稣在呼召门徒之前，他是给5000个人，有超过5000个人吃饱。我们常常会想要到主人面前领受这来自主的祝福，但是我相信耶稣不单要我们成为这样的一个信徒，他就有一段话告诉说，你们要跟从我，那我们要想想看，要坐下来，好好的计划，就像盖房子一样，要去思想清楚。我可能要付上一些钱，要付上一些时间，付上一些代价。他是告诉我们说，如果说我们要成门徒，我们必须要这样子，也是要有一些的付上的一些价值因为我们努力的付上代价，我们才会去珍惜我们所得来的那时候可能人就5000个人，虚入了就剩下可能120个人那当然，约翰福音那里写的比较清楚，就是说我的肉可吃，我的血可喝主不止呼召我们成为门徒而已，我们跟他这么的相近，跟他的血肉有相关，跟他那么亲密的同在的时候，120个又跑掉，剩下12个，所以那12个后来跟着他，所以整部圣经都是那12个使徒不断的写出来，所以我们都是在这12使徒的这样的恩典里面，怎么样跟主连结所以原来跟主连结那么紧密有那么大的一个价值所以这个就是这个主不但感动我说，若是我真的今天我要跟随他，我真的就是要好好的去想清楚，我要不要的很真实的跟随他成为门徒。就像我们有这个 NDS 我们就是教会就是希望说也能够让我们成为一个主的门徒，它影响力是很大的所以我也是很战战兢兢的。我回来，我跟妈妈、妹妹今天他们有来，我妈妈、妹妹后来信了耶稣。虽然不在我们的中间，他们也开始有在追求，成为很好的基督徒。那原来神也开始慢慢的带领我可以回家。那就妈妈跟妹妹为我祷告，成为我一个信仰上的一个支持。那我想我就不太那么的担心跟家人的另外一些造成的一些纠结或伤害。那甚至也更放胆的可以去为爸爸祷告，让爸爸能够来信主。那最后我谢谢牧师属天传道在我还没有来之前，也开始为我的个人的一些生活上的一些环境或是一些需要他们也给我很安慰的话，也甚至来帮我找一些房子还有弟兄姐妹们也提供了很好的帮助我在主里面我就很谢谢大家那接下来我要在这里跟大家一起同工那也希望大家可以包容我的不成熟还是我包容了我一些的一些可能一些情绪或是一些的
一些的老我。那我愿在主里面，我跟大家一起的成长，然后能够成为主的门徒，能够让这个教会，能够在这个地区，在台中市，能够成为一个主所重用的教会，让我们的生命能够更加与主连结，能够来为神国，能够来影响更多的人。这是我个人的见证，也是我在这里。能够愿意在主里面跟大家一起学习，然后的一个盼望。那最后在主里祝福大家，也谢谢牧师师母能够带领我到这里。那我还是会顺服在牧师跟师母传道的带领下面，与大家一起同工。感谢主，谢谢。